严宽炮号中在114年迁到关庙唐山雅库，但是为了改善未来雅库甲周边的连外道路，带动当地发展，积极来争取经费，并规划真济条连外道路，已经陆续动土并完工通车。三河古乡是第四条连外道路，号名星光大道。在人西团的组顶，场面相当热烈，估计114年的完工通车。动土开始，一千步，排队平安。三营，什么三营？国防部营、台南市政府营，包括备选营，大家拢会当地方会当发展。四营、三业会当赢，哦，安尼上好，对咱地方发展啊，尤其新丰区啊，大发展有足好的机会。台南市的财政，三 PP 的三到八五亿啊，无钱。那营改基金现在有95.8亿啊，那算不到九十五，应该是85.28亿。85.28亿，咱刚刚开68亿，所以涨出来的钱，迄阵我招国防部来规划，迄阵是冯世宽部长，后来到严德发部长，讲一毛钱都不要收回去，通通用在关庙，我咱关庙因为炮号先刷来，得到好的建设。星光大道经过中央甲地方合作，军方补助2亿外，市府配合款1.8亿，加上民间企业赞助1.4亿，总经费5.5亿，让地方相当期待。这条路吼，因为讲唔是啊，咱炮号咧使用的，是做咱炮号的这个连外道路，嘛是咱新光里的这个连外道路，应该是咱。咱龙门吼，咱民间企业龙门我要来做些厂，也是主要的另外道路。所以咱5.54亿这个经费吼，分三个单位来负担。工程完工以后，不止完成雅库的连外交通，帮助关庙当地发展，对着台南的都市发展有贡献，创造多元经营。台南新闻，郭文吉采访报道。